来，9G 教我什么呢？来，电磁感应。好，开始录影喽，先进入状况。你这个正好考789。好，9G啊。这个也太反光了吧789是一啊。是的。来，电磁感应，好不好？来，我们先来看一下，孩子，思考一件事情。基本上，你有没有发现我们3下呢？它一路从什么？第7章的电流的这个磁效应，到第8章的一个这个第7章的电学，到第8章的电流的磁效应，到第9章的电磁感应，都是电学跟磁学的一个关系。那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为什么要先讲电流磁效应？你还记得电流磁效应是谁提出来的一个概念吗？是哪一位这个物理学家所发现的一个现象？是谁？厄斯特，有没有印象？厄斯特先生发现的电流的磁效应。然后你知道中间经过了几年，才由另外一个物理学家法拉第先生发明电磁感应，中间差了几年，你知道吗？10几年。你书上应该有数据，大概是11年左右。所以是先有这个电生磁，而后才有磁生电，它是有时间顺序的，好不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法拉第先生他说了些什么事情呢？来，这个是法拉第先生提出来的电磁感应。好，那法拉第先生说什么呢？法拉第先生说，今天如果我对封闭线圈封闭线圈这边找到了。如果封闭线圈呢受到一个变动的磁场，变动。磁场作用，则生产生感应电流。则会产生感应电流，这就是所谓的什么，你知道吗？磁生电。变动的磁场产生，这就是所谓的磁生电，对吗？好，什么叫磁生电？变动的磁场，对吗？The change 磁场来产生呢，感应的电流。OK， 这件事情是法拉第先生提出来的，那他当然呢也是在做实验的时候呢，发现了这个现象。那当初是怎么来做这个实验的呢？孩子，你可以看一下这个说明。如果这边有个封闭线圈，可以吗？好，我右端有一个磁铁。磁铁一边是 N， 一边是 S， 好不好？好，那我们来这个说明一件事情。我们知道磁铁一根磁铁呢，在外面呢就可以创建出一个所谓的磁场来。那我们要怎么来描述这个磁铁呢？的磁场呢？要透过什么线？要透过磁力线的帮忙。那磁力线是谁提出来的概念？你知道吗？还是法拉第？那磁力线在哪里？孩子请看，看好喽。磁力线在磁铁的外部呢，是由 N 到 S， 所以画起来大概是这个样子，可以看到。
可以看到这个情况。好，所以孙老师，如果我只有把线圈跟磁铁摆在这边的话，线圈感受到的磁场会有变动吗？太多人讲废话了，安静，不要吵我。如果我只把线圈跟磁铁摆在这边的话，我算是有受到一个变动的磁场在作用吗？并没有啊，为什么？什么叫做你受到多少磁场？因为我们说过，磁力线就是来描述磁场的一个最佳的工具。你一个线圈受到的磁场多跟少，你可以透过呢穿越它的磁力线的数目来呈现你所受到的磁场的大跟小。所以你都摆在这边的话，你会发现，此时这个线圈呢，好像看起来就只有 only one 一条磁力线通过，什么事情都没发生的话，就是只有这一条。所以这个磁场有没有变动？没有变动。所以我必须呢要移动磁铁，比如说磁铁呢向前进或向后退，或者是线圈向前进或向后退的话，我的这个磁力线呢进入这个线圈的数目才有可能会有增减。好，那为了这个板书呢方便起见，我们就姑且让这个线圈向右移动，可以吗？我让线圈向右移动到这里，你看我这两个线圈一样大哦，可是呢。左边这个线圈呢，只有几条磁力线通过，帮我写个1。我只有一条磁线通过。可是呢，当我的线圈移动到右边的时候，在这个过程之中呢，你发现我总共有几条磁力线通过了？1、2、3、4、5，我总共有5条磁力线通过。接受这个概念吗？所以我在移动的过程之中 ，OK， 听好哦，是移动的过程中有受到了磁场的改变的。因为在移动的过程之中，进入我线圈的磁力线，是不是就从1条变2条，变3条，变4条，变5条，是这样的一个变化的过程。所以在这个过程中 ，OK， 在这个移动的过程之中呢，我的线圈上面就会产生什么感应电流 ，understand？ 那如果说你走到右端了，你线圈又停在这里不动了，这感应电流呢，事实上就会怎么样？就没了，因为你的磁场呢又没有变动，所以重点是变动的过程。Understand？ 可以吧？好，所以呢，透过这样的一个概念呢，我们可以来解释法拉第先生呢，所说的这个事情。好，可是呢，我们只发现了磁可以生成这件事情还不够，你只知道它这个回路上面有感应电流也还不够，重点是感应电流到底要怎么流才合理呢？我们来思考一下这件事情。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接着要谈的是什么呢？冷氏定律。来，冷氏定律是说什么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到底说了什么内容，好不好？冷氏定律提出来的概念是说呢，感应电流 I 感的方向，其对应其所生之 B 感，好不好？感应电流的方向，其所对应所生的感应磁场。这个东西呢，是要阻止，这不是讲过了吗？外界磁场的变化。是要阻止外界磁场的变化，可以吗？好，你说老师这是什么意思？请看，来，我们一样呢，我们先用这个东西判断一次。我们先用这个东西判断一次，这个东西在说什么呢？我们再把这个图再画一次，还是请看。好，磁铁在这边。来，今天呢，如果我的磁铁向右靠近，可以吗？
好，为什么要这样画？因为孩子看好喽，我不管是线圈向右或者是磁铁向左，这个效应是不是一样的？对不对？只要你之间有相对运动就可以了。那我今天如果是磁铁向线圈靠近的话，线圈上会不会有感应电流？靠近的过程，好不好？这个叙述很重要。我在靠近的过程中，线圈上面会不会有感应电流？会有。那方向在哪里？什么叫阻止外界磁场的变化？就是你 N 极要过来的嘛。我希望你过来吗？不希望。我不希望你过来，所以我自己本身呢，这个线圈产生的磁场呢，在右侧就要产生什么极 ？N 极，左侧要产生什么极 ？S 极，阻止你进来，阻止你变化，阻止你对我发生改变。那你的电流，你对应的感应电流要怎么流，才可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感应电场的结果呢？这是感应出来的哦，是不是要用你的右手？因为我说大拇指方向就是什么极的方向 ，N 极的方向，所以你手一抓，你是不是就可以判断出呢？感应电流的方向，对不对？这个很简单，这个没有什么了不起，高一都会。好，这是冷氏先生说的一个事情，好，我们都知道了。可是我想要先停下来，我们要反过来思考一件问题，思考一件事情。你可不可以帮老师想一下？那如果冷氏先生的定律是错的呢？我的意思是说，今天为什么就不可能 N 过来的时候，然后我这边反而产生 S 极来欢迎他呢？老师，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我们不是应该张开双手叫他来吗？为什么这样不行呢？思考一下这个问题。他们还不熟啊，他们根本，他又不是他就不喜欢他，是不是？自然定律嘛，他想维持原来的样子。他想维持，这都是我以前解释的。对，可是我们要跳脱这个思维，就是说，你那样的说法，好，现在是一个逻辑的游戏。你那样的说法是呢，以结果论来讲，因为你知道那结果是这样。可是我们要思考一件事，你怎么样说明这个东西绝对错？你怎么样说明这件事情绝对不可能成立？其实他一直喜欢这个，只是为了显示内心，所以就这是他的反那我们来试一下。听懂我在讲什么吗？为什么这个不可能会成立？你要怎么说明这件事情？这可以。我们现在用理论的说明，好不好？因为你在跟他讨论物理问题的时候，就是两派，一个是理论派，理论派就是说，你不要说为什么要做实验，这个你用理论告诉我就可以了，为什么要做实验？用理论说服我啊。物理不是看得到？你朝我们撞过来的时候，我们要把你推开，不能把你拉过来。哲学系是谁可以告诉我？思考一下。好，加分没问题啊。好，平均一分。好啊，平均1分啊，加总分均啊0.5分啊0.5。标准是1分吗？好，1分啊，高3下可以的。我要扣号。扣号，拍子也没有接受扣号。我要求选项没有选项。再做一次题目。题目就是说，我们刚刚不是说透过冷氏先生定律判断吗？这边正常应该要是 N 嘛，因为他要过来，我要叫他走嘛，我不想要改变嘛，对不对？这都是我们既定的训练。好，我从高一就这样催眠你们，对不对？对啊。可是那我今天反过来问，那为什么这样不可以？因为你说老师做实验的废话，这就是结果，结果这样是不可以嘛？你不要跟我说做实验就是跟做实验只是你看到现象，你做完实验你还要用理论说明，这本来就是科学发展的过程。实验只是现象，你怎么样用理论来说明这件事情？对呀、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过程。我想要停下来讨论一下这个东西。1分哦，总分，随便讲啊，讲错不扣分。这么好的事情，真的只有学校有。以后出社会讲错会被老板定。你在这边讲错也不会怎样啊，顶多被我嘲笑一下而已啊。你有老板定你吗？我没有老板定我啊。我他定不到我啊。为什么？校长。我做的好好的，他凭什么定我？不会。我就跟你说，校长，你学校里面大家都是老师啊，校长的身份是老师啊，所以你除非你自己
除非你这个老师自己问题很大嘛，就是你这个老师就是该做的事情跟本分都没做好啊，不然人家为什么要定？我知道了。好啊，杨明知道。跟能量有关。能量有关，讲清楚啊。是磁力的能量。啊？磁力，我们把磁力视为是一种能量。然后嘞？那个硬电流也视为是一种能量。这样讲就很奇怪啊！你一下磁力是能量，一下电流是能量。硬电流产生的磁场也是一种能量。这样讲就是一个问题了。你这样的说法呢，本身就有瑕疵。你一下磁力是能量，电流是能量，磁场是能量，有这么神吗？本来就是能量啊。你这样讲就不对了。我就问你一件事情嘛，磁力、磁场、电流这3个单位都不一样，你要说它们都是能量，怎么可能？重力也是能量。你这样讲就是你代表的物理观念不正确。重力怎么会是能量？这种力吧。每一个物理的单位不一样，它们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这不会第一天才知道吧？那我重讲重力。好，你重讲说。磁力是一种力量。好。硬电流产生的磁场也是一种力量。是的。好，那你把它推进去，那你如果照你这样讲的话，你把它推进去的话，你越推它就会越有力去拉它过去，对不对？因为照那个讲的话，你是越推它会越进去。对。那就不符合力量那个就是那种 feel， 对，力量那种 feel 啊，因为这好难讲哦。我有没有插到边啊？有插到边啊。插到边，那你帮我加一半好不好？这样子就是吃相太难看，你知道吗？好啦，加0.5加高3下课，你自己登记，好不好？不能这样子作弊不行。还有没有人要试试看？快点把握时间。好了，我来说了，因为这个你可能要讲得很精准不容易，还是有没有人还要试试看？就是训练你们说事情，知道，比如说你如果去申请物理系，他就是会问你这些事情，知不知道？我平常问你们那些你觉得很奇怪的问题，都是教授会问的问题，或者说你在面试的时候，你都会被问到类似的问题啊。很奇怪的问题。不是奇怪问题啦，就是说你没有想到，平常你不会想到这些问题啊。我已经打开一扇窗。好，没有人要试了吗？学校没有室内。什么室内？室内跟3类一起啊。室内没有你指的室内是什么？龙啊，现在龙不是跟3类并在一起吗？那就是3类啊。很心酸哎。什么叫室内？我不懂你的意思。就是以前有农。没有什么？没有物理的3类。没有物理的3类，哪一个高中有开这样子的高中啊？以前我念书的时候就没有了啦，以前没有，以前有啊？是我们爸妈那代有。对，那个很早，那是很早以前。我念书的时候就是1、2、3类了。是啊，所以难怪你会这样着那个质疑啊，毕竟我念书的时候也才2年前而已。这个不怪你 ，OK 的。快点，让我说完，说明一下，这个会考的，这可以考关键。讲了。看哦，今天如果我 N 过来的时候，你反而 S 右边 S 左边 N， 那你是不是就等于是让这个磁铁呢更加的加速往你去冲？所以你产生的，你感受到的磁场的变化是会更加的剧烈。对不对？而且这个剧烈的程度呢，只会越来越往怎样？越来越怎么样？越来越往上增加。所以你就会造成呢，你回路上的感应电流呢，无限的增加，对不对？今天假设这个磁铁够长，或者是说你这个磁铁是很多颗，一颗一颗继续往前冲的，你就会造成这个回路上的电流呢，无限的向上增加。太棒了，我学会了电场了。对，太棒了，永动机。可这个实际上跟能量守恒的概念有吻合吗？不吻合啊，因为这样的事情是不可能的啊。可你刚刚说不是能量吗？我的意思说，这个电流就有电能，你要讲精准，电流产生的时候，我们就会用电。有电的话，电用的时候就是有电能。我指的是电能。
OK， 所以呢，这样的情况呢是不会发生的，包含实验上或是理论上，这种事情都不会发生，好不好？这是我提醒你们的一件事情。OK， 好，所以这个是冷式定律，可以吗？好，那冷式定律这个地方呢，还有什么样的细节呢？我们要判断。孩子，请看122页，来范例1，请做30秒接，快点。提醒你，范例1这一题呢，请你把超导体这3个字划线，请你要考虑超导体哦这件事情会有什么样的差别？快哦！我解释完了。怎么还在睡啊？我已经解释完了，孩子。听不懂而已。听不懂没有关系啦，我只是说明一下。啊？也不是不重要的，它挺重要的，只是说，你这个考试偶尔会考，它不会是考试的主轴啦。那你这次有考吗？我忘了，我不记得我考什么了。我说真的，我真的不记得我出什么了。我看了，我就忘了，我看了就马上忘了。我记忆力真的很差，我骗你。我连我妈的手机都快记不下来了。啊，你会这样好笑哦。手机会记，我干嘛记？我不想浪费我的记忆体啊。啊？那你现在都记什么？那你老婆长相吗？要回去看一下，不然会忘记。电话号码。手机有记。你家地址你知道吗？地址知道。有记错。那你知道你万一手机掉了怎么办？你知道你有几颗牙齿吗？这我真的不知道哎。几颗？20几颗啊？看你脱掉啊。几支笔摆设差多少？我没有记耶，生物的。好了，不重要。来，范例1选什么答案？同学，来注意哦，范例1要选猪，可以吗？我想这个判断的电流方式，孩子，这就是这个嘛，就是我们刚刚判断的这个电流继续维持。一定会判断。可是为什么要选猪？为什么电流会继续维持？因为它是超导体。没有摩擦力。超导体是什么？知道吗？你把超导体上面写上的是零电阻。零电阻。什么叫零电阻？零电阻的话，你的电流就完全不会怎么样？对，完全不会消失，就可以一直呢，电流就不会消失，因为没有人用啊，懂意思吗？所以超导体是这个前一个时期呢，在物理学界，曾经一度非常热门的研究项目，可是后来遇到一些瓶颈，知道是什么吗？因为目前的超导体，你要有这个零电阻。李俊言，我不想看你的马尾，我觉得脸比较好看。继续看着我可以吗？你看我，对不对？牺牲多大？牺牲。对啊，我为了要上课，对不对？我还要在那边安抚你们的情绪。我知道今天大家情绪会比较起伏一点，我们要稳定，好不好？来，深呼吸，孩子。我行的，我可以的，我一定会成功。每天跟这样自己讲。爬得越高，摔得越重。我跟你讲，反正就是这样。你以为指考是谁在考的？你没有一个决心，你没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拼劲，你只会是呢别人成功路上的垫脚石。讲好听点是垫脚石，讲难听一点是怎样？炮灰。讲难听一点，你就是被人家踩在你就是被人家踩在身上的那个尸体呀。就是炮灰嘛。我真的觉得你们其实也不错，因为你们真的很乐观。超欢乐的，天啊！算了，没关系啦，好不好？随缘啊，真正随缘啊。我每天都在哭吗？不要！我跟你说，你要拿出你的决心来啊，斗志，对不对？斗志，好不好？好来，快点提一下。好，这以前都讲过了。那今天呢，我们有些题目是怎么样？磁铁，注意，磁铁跟线圈之间的这个交互运动、相互运动，相对运动，就可以来判断呢，
感应电流跟感应磁场。可是有的时候呢，没有磁铁，而是呢，给你一个怎么样？外接的磁场，什么忘情水了？天哪！谁讲的？这个老梗，真是烂梗，真是烂透了。自己笑得很开心啊。因为我是老人啊。好了。真的假的？在加分哦。根本就没人说。幻觉哦，这样就加分。他刚说要这样说。你把忘情水这首唱出来，我就加你分。给我一杯忘情。从头到尾。我会。我唱出来怎么办？那就唱啊。他扣2分。要上课啊，要先上课。那你唱了，我帮你加分。啊？唱了，我帮你加分。总成绩帮你加50分。不要废话，没空没时间了，赶快让我把它讲完，不然你没办法考试，好不好？有的时候是这样，一个线圈在一个磁场里面，可是这个磁场呢是变动的，什么意思？假设这个磁场会随着时间的演进呢，叉会越来越怎么样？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少。那这样这个线圈呢，是不是也同样的会感受到磁场的变化？则在这个变动的过程中，我的这个线圈呢，就会必须呢产生一个感应电流，来阻止我的磁场变化。所以呢，你就要先判断什么？记得我们以前的口诀叫什么吗？多退少补。以前有没有讲过？有印象吧？有。你今天叉变少了，我就要补什么？叉。补叉给你，记得加一个感，这是感应出来的磁场。多退少补。所以你先决定了你要补什么之后，你就可以来判断，那你的电流要怎么流，才可以产生这样子的一个感应磁场。你是就可以判断出你的电流的方向了，对不对？没有啊，那我画错了。我不是在讲什么题目，我不是在讲那一题啊，我是在说明这个例子，我在说明这一种题型，我不是在针对讲义上的问题，可以吗？哦，所以这个呢，回忆一下，这都以前讲过的东西，我只是稍微唤起一下你的回忆而已，这样可以吗？好，还有看到什么呢？来看，请看范例2，注意了，快点。甲乙丙丁有感应电流的是哪一些？赶快，没时间了。我不想陈弟弟应该也会唱，那老歌控。老歌口。你现在可以唱啊。臭18。哇。曾经年少爱追梦，明明向前飞。就想上。唱2句，这2句会唱，后面都会唱的啦。就这样，就这样。然后呢？就这样。南港歌神。该不会你记这2句吧？啊，你记这2句哦。这种激将法是记不了我的。第一吗？刚刚你还说记忆点差。对，本来就骗人。不是，因为这一首歌以前真的太红了。以前在那个时候，我国中的偶像是刘德华，我以前很喜欢刘德华。然后他这首歌又很红，那时候一天到晚街头里，你去夜市干嘛？然后电视一打开都是这首歌，听到烂了，真的。所以就有记下来了。这个我不是很确定，因为他这首歌出来的时候，基本上我在国中啦，我还没有不会去夜店那个时候，好不好？好。这不重要，好不好？现在录影，现在录影。现在录影，同学可以吗？不要这样子，好不好？我们可以私底下。范例2选什么答案？范例2选什么答案？啊，他讲了。范例2选什么答案？乙丁吧。你选乙丁可以吗？谢谢。哦，你要找的是你在移动的过程之中，你的线圈里面的叉或点点的数量有没有减少 ？OK， 因为一个叉一个点点代表什么呢？你就把它想象成就是一条磁力线。你的磁力线通过你线圈的磁力线数目要有增减，哦，你的磁场才有变动，你才会有感应的电流、感应的磁场发生，可以吗？好，所以呢，我们的9之1呢，结束了。我们只考到9之1，因为9之1就是很简单的概念，也不涉及数学，真正的重点在9之2，真正的高尚重点在9之2，好不好？好，所以
以我们的段考呢就会从7之1开始考到9之1。开始收了。可以吗？哦，加油啦！因为没办法，我们做2次段考啊，所以一次要考半本。你看这样是超半本，超可以多。考就让我毕业啊。没办法，那我关了。可以关。